好，今天来拆两个87件的，这是刚刚回收过来的两个啊，都是87件的。这个是个凯酷 K5，之前做过一个白色，这是一个黑色。它这个键帽呢，我觉得设计的还是挺漂亮，我比较喜欢它这种比较有特点的小图标。整体的之所以收这两个，主要是觉得这两个整体的成色不错。这个是个樱桃茶。整体的手感试一下啊，非常棒。到什么程度呢？我感觉到补漆键帽，把键帽清洗，内外清洗干净，接线就直接能用。而且这个是个日插拔，当时用的是个 mini USB。然后另外一个这个是个大 K 摩利亚的2087S。这个2087S 我觉得还是有必要讲一讲啊，因为2087S 和2087它不同于2108S 和2108。理论上2108的话，加个贴片，加完灯，刷个固件就能亮，但是2087据说是加完灯，是亮不起来的，因为那个板子和2087S 完全不一样啊。所以说有些东西看着好像只是缩减了一个尺寸，但是可能内部也有变化，这个大家在购买之前一定要搞清楚啊。收这两个就是主要看着成色比较新，虽然缺键帽，但是好在呢我应该都补得齐。首先我们来补这个2087S， 它是缺了一个 ins 这个键，然后呢我这有整整一包的这个键帽，我们先把这个弄一些出来找找看，找个 ins， 看运气怎么样，能不能在这个里边就找到。不错，顺手就找到了，完美收工。这也是个自透的，是同款键帽，这个是从2108S 上下来的，这一整包都是。所以说是有时候有网友找我修键盘，缺那么一两颗不是特别热门的位置的键帽，比如说这个 WSD、ESC 空格这几个位置的键帽，剩下的一些键帽基本上都能配得出来啊。好，这个我们算是把外观问题解决了，整体的成色不错。然后我们看一看啊，它跟这个2108S 设计的还是有点区别，它这个脚撑下边居然加了这个橡胶垫。这个在之前的2108以及2108S 上是没有的啊，所以说还是有一些细节上的优化和改良。然后我们把这个拿开，这个也是缺了一个键帽，缺了一个问号。我呢也有很多这种拆机键帽，我们也找找看，找一个问号，随便薅一把出来看看有没有啊。哎，这有一个，但不齐。这样子的话，两个键盘的外观问题啊，算是就这样，东拼西凑解决了。而且这个键帽看起来毫无违和感啊，这个印刷的工艺应该是也是比较接近的，键帽的材质也是比较接近，很棒啊。外观的键帽问题我们算是处理了，那这个看起来是肯定得拆了，那我们现在开始拆它，先试试看能不能点亮吧。这个之前拆过，我们记得有3颗螺丝，这个防拆标下边居然还有1颗。好，干掉它的菊花。那么我们现在先把这个供电口断开。我觉得每次收到这些键盘，第一步最好玩的地方就是先试试看能不能活啊，就跟你下了注，赌了一把一样，看能不能下的注能不能有所收益啊。拿掉这个之后啊，我们现在来试试看通电亮不亮。这个还比较麻烦，我这还没有这么长的线，我先用了一个这个延长线，然后再来通电看看亮不亮。
电脑已经识别到了亮了。然后呢，没问题 ，SL 没问题 ，FN 这个灯有点弱，但是也亮。这都是小问题，测试一下看有没有什么连击或者是不触发。F5不触发，然后 F5不触发，我们来试一下，这种应该都是轴的问题，因为这个键盘之前没有拆过，很小，基本上没有概率是这个。哎 ，OK 触发，而且这个上面有电阻贴片。我觉得这是个意外啊，有点惊喜啊！这个上面有灯位的，有电阻贴片，也有灯位，我感觉这个是可以加灯的啊。我们到时候先加来看看吧，是吧？既然有这个功能，算是一个额外的红利啊，出乎我的意料啊。好，我们把这个拿一边。这个键盘目前看起来是，下注成功，没有翻车，非常满意啊。接着来另一个，这个 Ducky 2087S。OK， 拿掉上壳，这个厚度还是非常棒的啊，跟那个2108感觉有一些区别，但是这个区别我感觉应该是更好，说不出来啊，但是确实感觉还是不一样，因为那个确实拆的很多了。拿掉上壳之后，这应该还是有2颗螺丝，依然这儿有一个防拆标，说明这个确实没有被拆过。那么我们换线，救活它的概率就很大。这儿有一个防破坏的贴纸，这个贴纸一旦破坏就无法复原啊。另外，我比较期待看这个灯是什么颜色的灯啊，比较期待。拿掉线，看看内部的板子啊，哇，确实如我所料啊，非常干净啊，相当干净。然后看一下线序啊，红白绿黑黑，找一条线，对照一下，没问题。这2个87配列的 ，OK， 首先没有翻车，然后它这个图标这儿还有这个东西啊，这儿有一个这儿有一个上面标的是2个好像都是计时的功能一样的，我不清楚这个目前是干什么用的啊。我们先按一下 FN 看加不加，可以加亮度。这个灯光设置跟那个2108S 一样啊。1、2、3、4、5、6、7级亮度，8是呼吸，0是关闭。然后这个怎么关闭？我现在还没闹明白啊。这个 F1 和 F5这个应该是延迟倍率什么的输入模式，这个怎么关闭它？我现在还没闹明白。下来我再琢磨一下吧。但是目前看起来是没有翻车啊，正常识别。我们再测试一下每个键位是不是能正常触发。全盘触发，当中有极个别键不是很灵敏，但是这个都可以很简单的修复处理。那这2个键盘都没有翻车，而且这2个背面的成色，我觉得都给我了一些惊喜和意外啊，很不错。那接下来的就是把它给拆解清理了。这个清理之前呢，我们看看啊，比较好奇它这个灯。有灯位能不能亮？我们先通电，然后拿灯珠试试看。这已经通电了，找几个灯珠来试试看。并不能亮啊，亮不起来。亮不起来原因有2种，一个是不支持。另一个是这个灯光摄影没有开启，我们看看有没有什么开启办法，这上面有没有什么提示？目前上面是什么的？可以看得到啊，这个上下左右这个灯有亮。刚刚那确实是处于一个关闭状态。然后这几个灯位有亮，但是我们换一个其他位置看看能不能亮。
哎，没问题，可以亮，都可以亮啊。那我们就算是得到了一个额外的红利。它这个键盘默认的好像是上下左右和 WSD 加的有灯，而且比较恶心的就是我们可以看一看啊，这个 WSD 这个灯珠，它就把这个引脚给掰到两边去了。这种灯珠拆的时候要非常小心啊，因为歪的直接拔是拔不出来的。吸这个焊点的话，因为它这个地方跟这个焊盘挨得很近，也很难彻底吸干净。所以要一边加热一边把这个歪的角掰正了才好弄，这样子的话很容易伤到这个 PCB 以及上焊盘。所以说为什么我装灯的时候就不喜欢把这个引脚掰歪，因为后期如果要更换灯什么的，会给自己造成一些不必要的麻烦。好，那这个灯的这个疑惑啊解答了，是可以加的，全盘亮起来，可以全盘亮起来，还是非常不错的。然后我们看看这个清理要清理些什么东西。这个外壳的成色实际上是作为一个剪线的垃圾键盘来说啊，这个外壳的成色是不错，可以说是非常不错。除了有些脏以外，清理干净之后我估计很好。底部有一些灰尘，后壳的成色也是很棒。所以收这种东西的这个外壳成色也是比较重要的一个东西啊。然后接着呢，我们要看看这个里边，因为清理的第二大重点，除了这个键帽以外，就是这个钢板有没有锈迹或者脏不脏。首先锈呢，我估计应该不太可能，因为这个钢板掂量了一下，应该是铝合金的钢板。锈可能是锈的概率不大，但是脏我们看是脏到什么程度，是需要把所有的轴拿下来清理，还是只用大概擦一擦就行了？拆上两行看看，可以看到里边还是非常脏，但是清洁应该是不用拆轴就可以清理。然后另外一个收这种键盘，我说一个小的技巧吧，就是这种全键帽的键盘它有一个好处，因为这种键盘可能储藏的环境不是很好。所以说这个灰尘的什么的，都不好说。上面有一套键帽呢，可以说是把这个轴心的灰尘挡得很干净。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轴心几乎都很干净啊，所以说这个轴基本上都可以不用做清理。既然不用清理轴，我们就不用拿掉轴，就直接可以把这个里边擦干净就行了。所以说这个清洁工作的量相对来说就会小很多。那我们就拿掉剩下所有键帽。好，拿掉所有轴，可以看看啊。确实是很脏，这个呢，由于有键帽的保护啊，所以可以看到轴心确实状态很良好，不用清理。除了极个别像这一颗，或者说是这一颗，以及这几个方向键周边需要做清理以外，剩下的就是钢板上的这个定位板上的要清理了。这个清理难度不是很大，都可以不用把轴拿下来，因为这个轴的状态很良好，有键帽的保护，轴心里边都很干净。所以就直接这样清理就可以了。这样的话，工作量就会小很多。可以看到里边这种什么残渣、毛发什么的都会有一些。这应该不是实际使用的时候产生的，而是被当做报废品存放之后，这个长期储存的环境有问题造成的啊。当然，如果说是有充分的时间，也有这个精力去折腾。把所有的轴都拿下来清理钢板，那效果自然会更好。这个我们可以走一步看一步。好，那这个我们就先拿一边了。接着就是这个2087S，这个外壳的状态我们之前都说过了啊，也是一样，划痕很少，然后感觉也是只要做一个深度清理，做一个键线分离，就可以满血复活了啊。当然，如果觉得这有些划痕是擦不掉的，比如说这样子的，有些可能是洗都洗不掉，我们也可以把它做个遮盖之后，做一个同色的喷涂。这个喷涂不是为了改颜色，而是为了遮瑕，就是遮住这一些小瑕疵。这个我们也是走一步看一步吧。如果觉得有必要，后期我们就要喷漆。这个外壳的厚度也是一样，跟2108S 那一系列一样，非常的厚实啊。拿在手上也沉甸甸的，给人一种很扎实的感觉啊。
这种键盘这种东西怎么说啊？技术含量不是很高，就是堆料，一分价一分货吧。我们也把这个键帽都拿掉，看看钢板的成色怎么样。由于这个板子是真正的钢板啊，如果说是锈迹很明显的话，我们可能需要喷漆。但是看看它这个存放状态以及这个钢板的反光光泽，我觉得应该状态非常良好。先拆了看看吧。OK， 拿掉所有键帽，都可以看到这儿有一个破碎的塑料，但是我感觉这个塑料应该不是来自于这一块键盘的，因为我看了一下这个外壳上部分，没有什么残缺的地方，而且残缺也不是刚刚这样的塑料，应该可能是跟其他的一些垃圾键盘放一块儿，其他键盘上的破碎塑料掉出来的。然后这块板子我们可以看到啊，除了一些杂质以外，几乎是没有生锈。从这个反光的光泽能看出来，这还有划生皮什么的，在这个地方，所以说只要刷干净、清干净就很好处理了。这种呢，我们最好的办法是啊，先拿一个这个气吹，这个东西，但是我不会在桌子上吹啊，要不然吹得满到处都是。剩下的吹不掉的，就拿刷子再刷一遍。最后拿着这个棉签，然后喷着酒精，一点点把缝隙当中擦干净，就算完事儿了。然后呢，之前测试的时候，像这几个轴有些触发不是很好，这个我们后边再一步一步处理。OK， 这两个板子经过一番刷啊，就拿刷子这样刷了一遍，像这个2087这个红轴的基本上就已经差不多了。现在这个状态其实已经比很多这个个人网友家用的这个键盘里边说不定都干净了，不信自己把自己的键帽都拿掉看看就知道了。这个想再做更进一步的清洁呢，实际上就可以直接，就像我刚刚说的，我来做个示范吧。这个甚至都不用拿清洁剂了，直接用海绵清2遍就干净了。我常用的方式就是用这样一个海绵棒，然后拿这个一块这个软布包着，喷点酒精上去。像现在这样子，然后把这个缝隙当中，整个这样子一排一排的，大概擦个2、3遍啊，就能擦得很干净了。我就不在这个镜头里边做一个完整的清洁工作了嘛，这个感觉好像有点多余啊。这个也没什么需要注意的，就是怎么擦得干净怎么来。我到时候呢会把这几个卫星轴全部拿掉，然后再去擦。这样子的话，周边的这个遮挡更少，能擦得更干净一些。因为这几个卫星轴顺便，反正都是要加润滑脂重新调教的。这个就是做一个示范。然后另外一个，这个凯库的我是看了一下，我考虑了一下，这个要做清理的话，我反复的要拿清洁剂这样要擦 N 多遍才能把这个里边擦干净。我倒不如直接把这个轴全部拿下来，好好的把板子擦干净。因为现在我那个拿着一套轴所花的时间可能也就10来分钟吧，我这样子去反复的擦这个缝隙，至少也是10多分钟。那我倒不如直接把轴拿一次清来的彻底，啊，就直接拿轴吧。这个上下左右这个灯珠的引脚可以看到是歪的，刚刚呢我一加热一撬，这个引脚都直接断在里边了，因为可能是生锈的太严重了啊。然后呢，旁边这个没有开始，这个没有生锈，我们就拿这个做个示范。像它这种灯珠拆起来就比较费事儿了，要先把它加热一点点。再拿这个镊子把它给掰正，掰正之后呢，我们拿吸气器试一下。我们可以看看啊，这旁边实际上上面还是烫到了一点点这个 PCB， 但是基本上不影响。可以看到这个歪的针脚基本上是和这个中间的锡是断开了啊，
从这个角度应该可以看得到。然后就是这颗灯珠，我们试试看现在能不能把它给顶出去啊！啊，已经顶出去了。这样子的话，这边应该是可以直接把它拉出来。我们拿这个镊子试一下。OK， 可以看，这个针脚是歪的，歪在里边的。所以说加灯珠的时候，我是尽量不会把这个脚给掰歪，这样拆灯珠的话实在太恶心了。那剩下的灯珠我就慢慢拆吧，就按照刚刚这个方法。然后我们拆一个轴吧，就举一反三，拿一个做例子，那就依然用这个做例子吧。这是因为刚好这个镜头机位啊挡住了我下手的地方，所以说，烙铁加热的这个手有点挡手。实际上这87个键拆起来很快的。然后我们把这个吸干净的，我们把它拔出来看看。OK， 像这样子的，我们到时候周边再清洁一下。这个就是外壳脏，像这样子的轴，因为有键帽的保护啊，里边应该是很干净的。我们可以开一个轴看看，里边确实应该是不脏，不会影响到这个轴的手感。可以看到里边，基本上里边没有什么灰尘，但是外壳确实很脏。好，那剩下的我就这样去依次清理。好，现在这个所有的焊点全部吸干净了啊！吸干净之后呢，我们把这个轴都给拔下来。可以看到这个轴其实背面还是有点脏。这样说来呢，这个拆轴清理感觉应该是个更合理的方案，没错啊。我们再把这个轴都拔下来。OK， 现在所有的轴都已经全部拿下来了。可以看到背面还是有些脏，这样的话，我们还是得把背面，和这个轴盖做个大概的清理啊。然后整个板子可以看到，现在拿掉之后呢，我们再去清洗它，应该就很容易了。它这个背面是用了几个卡扣固定着的，一眼看去差不多有5个吧。我们把这几个卡扣掰正。这样子的话，应该就可以分离下来了。好，这样子的话，前后就分开了。这个里边呢，可以看到还是有一些脏，我们到时候要做个清理。背面其实挺干净。然后可以看看这个定位板，我们还需要把这个卫星轴给拿下来。好，这样子就很方便我们去做一个彻底的清理。有些人很好奇这个东西怎么清理啊？我们来说一下。上面的残渣拿刷子刷一刷，我刚刚已经刷过了。然后拿一块布，蘸了一点这个我自己拿洗衣粉和8四消毒液配的洗洁，就是这种清洁液啊，这样去擦就行了。潮湿的布擦就行了，不要太湿。这样子的话，基本上就清了差不多了，还有一些锈迹，然后我们再拿清水擦一遍。实际上，这个清洁剂这样洗了一遍之后啊，差不多就已经非常干净了。可能看到有一些黄色的这个锈迹，这个不是很好清除了。我们先拿清水再擦一遍，可以看看，基本上擦不掉什么脏东西了。就是把刚刚这个上面清洁剂这个粘稠的这种感觉擦掉啊。基本上擦不出来什么东西了。然
后呢，这个锈迹我们可以尝试着，用酒精擦一擦。例如拿一块抹布，喷点酒精在这上边。好，然后把这个锈迹拿酒精再蹭一蹭看看，基本上也是蹭不掉什么东西了啊。可以看啊，这个蹭不掉什么掉色的东西了。我们就拿酒精把整个面板过一遍吧。OK， 其实这也就已经清理得很干净了啊。好，那这个面板擦上去就到这里。外壳什么的，基本上就跟你平时洗塑料东西一样的，那个没什么好讲的，怎么容易洗干净怎么来。好，我们现在再看看这个清理过后的这个整体的成色。好，这个是定位钢板清理过后，是不是完全变了一个样啊？这个铝合金面板呢，有一个好处就是，生锈基本上不太会生锈，就是有轻微掉漆，可以看到这个地方。这个是真的是微乎其微啊，可以补，可以不补。但是呢，我想既然都已经把这个钢板拿下来了，后期又要给这个加灯，那么这样子黑色的钢板。用的是不透光的键毛，加灯的话，这个黑色的定位板可能反光效果很一般啊。我们准备给它弄个稍微亮一点的颜色，那样子的话，反光效果就会好一些。OK， 我们接着来清理这个2087S， 这个清理的大概擦完之后呢，我们要先把这几个大件拿下来，反正都是要调教的，所以说是先拿下来，这样清理的面积就更大。这个遮挡的地方就更少，比如说卫星轴这周边我们先拿这个 U Shift 做例子吧。先清理这个灯位，灯位呢，我一般是用刀头，加热直接往外撬，往外一顶就出去了。但这会儿呢，因为用的这个平头，实在是懒得换刀头，就这样吧。很多人说这个吸不好吸啊，其实也能吸。做个例子看看。好，这样子的话，这个灯就差不多吸出来了。应该就能拔出来了，直接就这样就拿出来了。然后这个轴呢，两个引脚已经吸掉了，我们把轴拿出来，然后拿掉这个卫星轴。拿掉卫星轴呢，我们的一方面是要给它这个加油，这个底部是没有减震角，是平的，所以说只用加油就行了。剩下的这几个拿掉之后，这个遮挡面就更小，我们就更好清理。拿剩下的几个以此类推。好，拿掉这几个大件的卫星轴之后呢，我们可以看看板子下边啊。一般的来说，这个板子内侧，就这个 PCB 内侧是很容易藏污纳垢的，稍微进一点点水就会起水渍。但是这个可以看到里边情况确实非常良好啊，可以说真的是新的不像话。这个板子的状态确实非常好。那么拿掉这些地方之后呢，我们可以擦到的面积就会更大了。我们到时候在清理的时候就更顺手一些，因为顺便要给这个加油。那这个清洁步骤就这样尽可能的擦就行了，这个没什么好讲的。OK， 现在这个整个面板都已经清洁干净了，可以看一下啊，除了有一些轻微的这个漆皮鼓包，还是不错的，这个漆皮基本上没什么影响，也就不用处理了。然后这几个卫星轴可以看得到，全部上过油调教。上没上油调没调教其实很简单啊，你把卫星轴装上之后，你这样晃一下，有没有杂音就知道了。
如果说是没有上油的话，这个里边空的，这样稍微晃一下，就松松垮垮的杂音就有。好，那现在就是把这几个轴装回去，灯装回去。好，这样子这块轴板的清理、搭建、调教就算是完成了，基本上做个间线分离，外壳和键帽清洁，就算是大功告成了。好，接着是这个键线分离的部分，这个凯酷87的已经改成这个 Type C 了。这个直接把原先的这个给拆掉之后啊，可以看到，这还是拿锡焊给两头焊住了。然后为了增加牢固，后边点了一层这个1圈热熔胶，包裹起来了。这个结实程度毫无问题。然后它这个外壳开口处呢，也要稍微打磨一下。可以看到，我们把它打磨成这种椭圆形了。这个就做成了一个这种可拆卸的这样子的一个，非常不错啊！这个牢固度还有这个灵活性都有保证。这个是凯酷的这个键线分离。接着是这个2087S，这个直接拿热熔胶固定在上面了，可以看到是这个样子。然后呢，外壳整体全部喷成了这个哑光灰黑，这样子的一个颜色。上壳拿出来看看，也是同样哑光灰黑。然后这个开口大概就是这样子，到时候装出来就是这样的效果。好，这是这一部分。然后这个喷漆呢，我们把这个凯酷的外壳没有喷，但是我把这个钢板喷成了一个粉色。这个搭配感觉有点就是一个比较朴素的外观，加了一个比较粉嫩的内心，就这样一个搭配啊。整体出来效果应该不错，因为到时候这个得加全套白灯珠，作为一个氛围灯效果也不错。后期如果换透光键帽，效果应该也还可以。黑粉配其实还是挺漂亮的啊。好，那么接下来的就是这个凯酷的这个微型轴，这个已经是全部的加过这个润滑纸，把这个减震角已经给剪掉了。我们只要把这一套装上去。这个只要这样晃着，不会乱响啊，到时候应该就没有什么杂音。可以听见晃着没有任何声音，没问题。好，那么我们剩下来的步骤其实就只是装轴和装灯了，就很简单的部件。好，我们接着优先处理这个2087S 这块板子的前面已经处理完毕了，现在基本上没有什么要做的，只是把它给装起来就搞定了。那么我们先把它给装起来吧。这两边2颗螺丝，到这一步的时候呢，我们可以先做一个这个通电测试，看一看电脑端正在配置。没问题。好，那我们接着就把这个上壳给装起来。
这个装起来之后，我们看看这个键线分离的效果，就已经很不错了啊。好，那我们只用把键帽装起来，这个键盘就算是搞定了。那么我们先压后，这个时候呢，我们把后边的所有的零件给它堆回去。一个就是这个脚撑，然后脚贴。 最后呢，就剩了一个这个喷涂式的一个这个 logo 的遮挡，我们把这个遮挡这个胶带给去掉，大功告成。这样子，整个背面的工作就处理完成了。可以看到这样一个灰黑，嘿，还可以啊。那我们只要最后把这个键帽装回去，这个键盘就算是完工了。好，现在我们开始装这个轴体和灯珠，轴体都已经全部清理，放到这个地方了。灯珠用了一个亮白在这里，4个角都有这个金属的角，要把它给掰弯了之后啊，然后以便固定这个定位板和这个 PCB 中间这个铝合金的跟钢板还是不一样的，一方面铝合金轻一点，还有一方面铝合金柔软一点。掰这个角很容易，轻轻一掰就过来了，可以看到。但是这个不像84配列的，这个一共就用了5个角，我觉得这就差不多了。用太多的话，实际上，作用不是很明显，反倒掰的时候太多了比较麻烦。剩余的就是焊接了，那这一部分就不再录进去了吧。10分钟左右，所有的轴都焊齐了。刚刚也通电做了一个这个触发测试啊，发现这个 PGUp 这个不能触发。这种不能触发呢，一般是由大概的最常见的有3个原因，最普遍的就是轴本身有问题。然后呢，我们排除一下。这个轴排除很简单，我这弄一个万用表，打一个通断，这2个引脚一通电它会响，然后接到这个 PGUp 这2个引脚上，然后左手从下边我按这个轴，证明轴是可以正常触发的，没问题啊。也就是说这个原因不是轴。然后我们顺着这个引脚找线路，这就是我说到的第2个，概率也是比较高的问题，很容易就找到了。我们拿个东西指一下这个问题在什么地方，可以看到，这缺了一个2极管，也就是这种东西，无法通断。这种问题呢，解决途径有2个，一个就是直接用一条飞线把这2个点焊起来，这样子的话呢，它能通电啊，就可以正常触发，但是。这个2极管是防冲突的，就是做全键无冲的防冲2极管。
如果直接飞线的话呢，这个按键应该就不能支持那个全键无冲了。但是这个位置是 PG up， 一般来说就是用全键无冲也用不到它，所以说自己手里边没有这个多余的二极管材料，就可以直接飞线接通这2点就行了。但是呢，我这儿有这个二极管，二极管多的用不完，很多废轴板，随便废轴板上拆一颗就行了。焊接这个二极管也比较简单，但是这个镜头里边比较远，是个固定镜头机位，不太好拍到，尽量吧，放到这上边，然后把它调整好位置。这样子就算是好了啊，这个二极管就补上来了。如果操心这个焊锡太少的话，比如说我看下边这一侧焊锡有点少，可以再稍微适当的补那么一点点。上面这一侧呢，如果觉得少也是一样。这样子就肯定是没有问题了。然后我们再通电，这个我就不做电脑屏幕测试的这个分屏放出来了，我直接口述就行了，因为这个东西我也没有必要在这儿撒谎。然后正常触发了，那这个问题就这样子解决了。现在所有的键都是全键触发，我们稍后做一个这个连键测试，就是每个轴按10次，看是不是都能正常触发10次。如果多了少了，就说明这个轴要不然就是触发不灵，要不然就是有连击情况。再做一次这样的排查，但是这个步骤就没有必要放在镜头里边了啊。好，接下来一步呢，就是给它加灯。我们直接先通电，然后呢，灯珠拿出来，先放一颗，看一下这个正负极，没问题。这上面其实标的也有啊，有加号，自己去对就行了。一般那个灯珠里边金属片短的那个、小的那个，就是正极。好，那我就开始加灯，随便加一颗，做个示范。这个键盘啊，它是预留了灯位，然后出厂是没有加灯的。我们看看，可以加。出厂的是只有这个上下左右 WSD， 空格这几个有灯。然后我们现在把全盘给它加上，就加这个白灯。那剩下的加灯步骤就直接跳过吧，因为这个以前的视频都有。好，现在所有灯珠都已经加齐了。可能有人会留意到，它之前这个 SL、F12 以及这个 Caps 就大小写切换，这3个键盘，这3个轴本身是下置灯位，因为它那个键帽下边有透光区是下置灯位。可以看到它背面像这样子的啊，上下都有这个轴的焊盘和灯的焊盘，以及这边这个好多这个，看这个退格键，回车键，右 Shift， 以及这个 SL 键都可以看到，都是这样子设计的啊，都是上下灯位、上下焊盘都有，可以自己调节，然后就弄成这样子了。因为这样子的话，就方便后期如果换整套透光键帽的这个灯光一致性。现在我们给它通电看看啊。这个亮度有点高，我们降低一点看看。然后呢，这个大小写 SL， 这个 F12要结合 FN 去按它才会亮。这个应该是锁 Windows 键。我现在按 Windows， 确实
不再唤起那个 Windows 菜单栏。这个灯光效果呢，我们看看，这个完全跟高斯那个这也不一样了，这块没有这个设置。这是有一个这个呼吸，这个可以调节呼吸的速度。这个跟那个什么，跟那个凯酷84那个灯光模式是一样的，就是不停的按这个 FN 加方向右，可以切换多种呼吸速度。然后这个上下是可以调节灯，这个 FN 加上下调节这个灯光亮度。FN 加左是调节这个不同的这个，它预设了几个区域，这个区域好像不能去定制更改，这是固定的。灯光模式比较简单，但也比较实用啊。好，那这个的测试就完成了。现在剩下的基本上就是把它组装起来，这个键盘就算是完工了。那么我们现在组装它。OK， 现在这3颗螺丝上好之后，所有的组装算是完成了。可以看到整个键盘成色实际上还是不错。我就是让它保持原貌，没有刻意给它喷漆，因为我觉得它这个有点看起来有点年代感，然后成色保持的又还不错觉得就这样子就很棒了。然后呢，最后我们把这2个键盘放在一块儿。一个是2087S 的樱桃红，一个凯酷87的樱桃茶。现在呢，我们只要把键帽给装上去，就算是搞定了。键帽可以看到都在这儿了。那么我们就直接2个键帽一块儿处理。OK， 2个键盘的键帽全部组装完毕，我们可以看看整体的成色还是非常棒的这个喷漆喷的我觉得也还是不错。我们先给这个通电看看，一个一个来。FN+7，FN+8。它这个 F23和 F67这个灯光应该是什么功能指示切换的，延迟倍率之类的，这个到时候我再慢慢测试吧。然后我们现在来敲打一下，试试看这个整体的手感怎么样。可以听听大键声音干净。而且触底顺滑。从这个键帽可以看得到这个 F1下边有一个这个指针一样的 ，F5下边也有个指针，这个应该是调节什么功能的，就不在这儿展开的去讲了，这个不是功能问题好，那这个键盘的测试先告一段落，我们再看看这个凯酷。我是个人比较期待这个，喷了一个粉色的底壳之后，这个氛围灯效果，这样看着有点闷骚的意思
而且这个键帽有点年代感，特别是 iPhone 这一圈黑白框，看着挺有意思。然后早期凯酷的键帽，然后还有自己 logo， 这个键帽颜色的混搭也还漂亮。这个深层这层粉色看着确实有点逼格感觉，这样黑粉配朴素的外表，下边有一颗比较闷骚的心，看着很棒。然后我们现在给它通电看看。我们现在把灯亮起来看看啊，哇，感觉简直就是无法形容啊，我觉得挺出乎意料的感觉啊。我现在把这几个功能键开启看看，看看灯光。这还是白天自然光比较强的情况下，我感觉夜间的话，应该这个效果更棒啊！觉得这个粉色没喷错，确实不错。然后试试看它这个樱桃茶轴的打字手感怎么样？这个因为它这个本身有个减震角，全剪过的，所以触底的话应该更干脆一些，不会有那种拖沓。整体很棒啊，非常满意。那这一期的同步改装2个键盘这个视频啊，就到这里。这个凯酷我感觉有点年代感，看着挺有意思。这个2087呢，因为我之前208S 玩了很多，2087S 还是我真的玩的第一个，这个短鸭子看着也还挺棒的。可以看看背面的名牌，还是挺棒的啊。这个是它的键线分离口，可以看看，我觉得处理的已经非常棒了。这是个平行的，可以看到是这样子，而且这个灰黑配这个蓝色背光，个人也是非常喜欢。这样子一个，好，那这一期的这2个键盘的同步改装就到这里。